明明什么都没做，却落得声名狼藉。我已经决定不走心了，多花时间整理爱自己，少花心思去问你为什么不爱我，为什么这样待我。自私点很好，我与你与世界互不相欠，总该长大，总该试着去成熟，放弃一些曾经你以为不可分离的东西。我们在不同的年龄里有着不同的烦恼，你读不懂我的愁，我体会不了你的苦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访问 tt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